嗱，呢一堂咧，我就要同你卖个关子啦。大声嚟读啊！教会不可或缺的是什么呢？我哋好多时候以为教会冇咗呢个教堂就唔掂。我做宣教五十几年，好多好多我所去嘅地方，到今日都冇一间教堂嘅，但系有教会。咁到底系教会不可或缺系乜嘢呢？我同我太太系同一时期奉献做宣教嘅，1966年五月，六月呢文化大革命爆发，破四旧，成个中国所有嘅宗教都被铲除，铲得最厉害嘅当然就系基督教啦。喺嗰时，成个中国只有一本书啫，就系《毛语录》。喺中国只有一个上帝啫，就系东方红体人生。中国出了一个毛泽东，他是人民的大救星。你喺嗰个环境之下，我哋啱啱先开始做宣教。对于中国大陆，我哋1967年就开始福音广播啦。我哋嗰时开始咗一个最最长寿嘅福音广播荒漠金泉，由1967年一直广播到1997年，每日三次，每次15分钟，就系讲。我哋嘅信仰系我哋荒漠上嘅甘泉，直至到70年代仲系文革嘅时候，我就开始翻中国大陆啦。嗰时农村嘅教会，嗰首诗歌写咗出嚟，一直唱到你背息为止。点解啊？唔知道下次。仲有冇機會聚會噶？又唔敢抄低嘅，只係能夠係背熟佢嘅。嗰時呢、這個1976年，我翻去教神學啊，係農村教會嗰啲領袖啊，聚埋一齊，我哋係匿埋一個礦洞入邊，喺一個被荒廢嘅礦洞入邊。我哋住一个礼拜，就系学紧神学，但你睇下，一本圣经都冇嘅。呢啲已经系传道人嚟噶啦，冇圣经嘅。我仲记得嗰次我哋教以弗所书，我都冇可以带圣经，我只可以背熟以弗所书，同佢哋一章一节嘅。嚟学神嘅话语，俾我谂嘅就系耶稣说：我要把我的教会建造在这彼得你呢块磐石上。彼得唔似样嘅，彼得好乸西嘅，彼得常常即系口快过脑嘅，彼得。亦都系三次不认主嘅，但耶稣就系话啦，就喺你呢种人身上，我要建立我嘅教会，并且阴间的权柄，即系嚟自撒旦嘅攻击，嚟自撒旦嘅大能武器，不能够胜过你。好啦，我就谂啦，即系从外头嚟嘅。是不能胜过教会。我们中国的弟兄姊妹就有这种的坚定，外头的可以拆，里头的更坚固。那你一定就会问的了，
如果外头嘅不能够摧毁教会，咁到底里头嘅呢？教会里头有乜嘢可以摧毁教会嘅呢？我俾我啲神学生都谂呢个题目噶。哎呀，冇乜，冇乜，冇乜。我反应就系、是，圣经是这样说的吗？哎呀，冇圣经，我说圣经是这样说的吗？哎呀，冇牧师，我说圣经是这样说的吗？哎呀，冇宣教，圣经是这样说的吗？哎呀，冇爱，我说圣经是这样说的吗？到底里头嘅冇咗乜嘢，教会就不能够存活呢？就算咁大 ，St. Peter Square 罗马，只要嗰个礼拜日嗰支旗升上嚟，即系等于教皇喺呢度，梵蒂冈聚集嘅平均夏季每次100万人，咁大咁大嘅礼拜堂，或者咁有历史。世界文化遺產嚟嘅東正教嘅主教堂，即係最最重要嘅東正教嘅禮拜堂。又或者我老友咯，肖律柏牧師，我好好朋友，在生嘅時候我經常去嗰度水晶宮大教堂。是8周年来最宏伟的教堂。若果入面没了什么，就是剩下一个壳而已。圣经是这样说，没有异象，民就放肆。呢个讲到个国家系啱，讲到个企业又系啱，讲到一个教会一样系啱。倘若没有异象，民呢放肆 squander， 即系浪费，即系马虎啊，即系随便啊，即系唔在乎啊。嗱，我往往觉得。中文呢個翻譯咧係太過文雅得滯啊，太過斯文，放肆、隨便、馬虎，唔係咁簡單。原文咧沒有異象，民就滅亡啊！而嗰個滅亡所採用嘅字咧係呢一個字 perish。perish， 即是冇得復生噶啦 ，perish， 死去噶啦。若果冇異象，我哋嘅弟兄姊妹會 perish， 會滅亡。咁我哋一定要問一下啦，異象係乜嘢呢？嗱，過去50年，亦都係靈恩運動嘅爆發。我所去的禮拜堂很多都是靈恩的禮拜堂，那些弟兄姊妹時時都會告訴他，牧師啊，牧師啊，我看見異象的。那麼說真的，異象呢又是鷹啦，又是馬啦，又是硬是說一些很漂亮的動物。那我就問一下，你們到底有沒有誰看過熊貓的？因為我最喜歡的就是我們中國的國寶熊貓，為什麼看起來是獅子啊、老鷹啊，不如看看那些。我又不會說看少的，因為那些是個人的領袖 Rima 就是個人的啟示。不過我想要問的就是個 Logos 道，在道那裡說異象到底是什麼。最淺白
最浅白，举五个手指，一齐念：看见神，看见，你永远记得噶啦，系咁简单嘅啫。按着道啊，唔系 Rima， 按着神俾我哋嘅道，意象咧就系看见神，看见。